断社会不公，打政治不义。我是黄智贤，欢迎收看叶问打拳。民进党喊台独有什么代价？当然有，肥滋滋啊。新的党国威权体制已经是快要现在完成式了，不是未来哦，不是什么进行中，是已经快要完成第一阶段了。新的党国威权体制你要一起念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国家就是我的，国家就是我的党的，然后威权呢，就是我拿着违宪违法的法律，我爱高兴立什么法就立什么法，然后去抄所有我的反对者的家，多么愉快啊！之前叶问打拳为大家揭发了民进党怎么样照顾独派呢？有一家生技创投叫做台安生技，他现在董事长是谁你知道吗？是独派大佬吴树铭。他的总经理是谁你知道吗？是独派的人，叫做林世嘉。他们管理的手上的资金就是几十亿。今天中国时报再度揭发另外一个公司，也是台资辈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这么喜欢生技呢？等一下告诉你。而赖清德为什么要站在美国的立场来羞辱、来痛骂中国大陆？背后的原因告诉你。今天为我们打拳的董哥董智森，大家晚安。前立法委员帅化民，大家好。立法委员费鸿泰，大家好。台北市议员王宏威，智贤好，大家好。新党台北市议员参选人侯汉廷，主持人好，大家晚安。前陆委会咨询委员陈建仲博士，晚安。中国时报头版头条放这么大，直接讲绿搬走105亿，好，成立一个台山投资，台山生技，哎，关键字就是生技，怎么又是生技？为什么民进党从总统蔡英文一路以下，大家对生技这么爱？然后下面台山投资管理，下面投资100%投资台湾生技，然后就成立了两个基金，46.5亿、59.01亿，这样合起来就100亿，好愉快啊！那这谁管呢？吴荣毅，吴荣毅当然他熟经济，但是他更熟的是台独。为什么会这么好呢？宏威，大家想想看，也就是在蔡英文执政的时候，那么竟然可以成立一个这样叫做台山水牛创投，看起来好像有很勤奋的精神，不是啊？他们很有钱，因为他们可以从公股行库搬走105亿，然后美其名说这个创投公司未来是要扶植台湾的5+2产业、生技产业，所以呢，从银行搬钱，而且也金管会还配合去修订法令。因为过去银行不能够直接去投资创投，它只能5%，因为你要保障我所有的投资人还有存款大户的权益。因为大家都知道创投风险很高，创投的风险非常高，可是为了让这个台山创投能够成立，能够搬钱，金管会竟然配合这个银行可以100%来投资创投。好，那未来是什么样子呢？因为原来假使我们要扶植一个特定的产业，一个生技公司，那么他要跟很多银行要投资，他要透过不同银行开董事会啊，对不对？那就变得好麻烦哦。为什么要让你们这么多人知道要搬钱不要那么麻烦？所以呢一次搬个够哈。那所以呢一开始就让这些所有的银行先把钱放到这个公司里面。那大家也知道这个公司的董事长是谁？吴荣毅嘛，哈，反正永远后康的通都是他。听说我刚听被委员说，他的年薪可能在千万以上，比我们现在大家最觉得最肥滋滋的证交所董事长的薪水还要高哎。那全部都集中在这家公司之后呢，未来就由这家公司来决定我要投资哪一些特定公司。那未来是不是跟蔡英文家族比较好的？或者是跟民进党比较好的，民进党的金主，或者你是台独的团体，是不是就容易从那边搬钱？我必须要谴责的是，蔡英文政府不可以这样胆大妄为的无轨搬运。顾立雄从
党产会立下战功标炳，立刻荣升金管会主委。那做的事情当然是同一件事情，就是把敌人的资源化为乌有，然后为我创造更多的资源。他这个事情为什么金管会立刻去修改现有的法律，而放宽让银行业可以把血汗钱去投资创投，而不只是这一家吴荣毅新成立的台山投资得到利益？不是，我们曾经揭发的台安生技也是创投，他也会同样得益。而顾立雄更推动要把法人董事转化为自然人董事，所以费委员，您昨天踢爆这件事情，然后再加上我们之前踢爆的台安生技以及自然人董事，你看到什么样的东西让你这么害怕？我们先讲啊，在2006到2008有两个重大案子，大家其实都很清楚，一个叫宇昌案，对，当时那时候叫金建会，金建会的主委叫何美月，跑到已经退休的离职的行政院副院长家里去跟他讲宇昌案的投资案，那个副院长就叫蔡英文啊，这个报纸大家都耳熟能详。还有一个就是我跟吕兆龙啊，这个中国时报的记者，我们所提出来的推把它打掉的叫打阵案啊，国防部的打阵案，很像跟你刚才讲的台湾的类似。这个案子比较离谱啊，离谱在哪里啊？在去年年底，顾立雄是去年9月8号上任金管会主委，对，结果到了12月底的时候，曾明忠他当过金管会的主委，就听到他修改行政命令，原来我银行要投资一个标的物，那个标的物举例啊是60亿，我只能投资那60亿的5%，他那投60亿5%只有3亿，太少了，他把它修改上限，我可以投资那个标的物的100%到100%。他有60亿，我就可以投资60亿。我可以投60亿啊，这样比较快。但是事实上，我们现在这个台山二号啊，这水牛二号，他有5家银行投入，这5家银行有4家银行，其实他的投信、投顾能力都很强。他为什么投这个东西？第一个修改了这个，所以曾明忠就跟我们讲，就跟我跟赖世华讲，哎，他们可能要开始搬钱了。果然不，到是今年7月初，我就收到有2家银行，他们很气。照理说，这种投资案应该要经过我们董监事啊，大家来讨论，一定要考虑它的风险，对，要考虑它的获利的能力，还有各种相关的法规，对不对啊？没有讨论，就是直接说，哎，授权董事长去处理了，就变成一个类似报告案了啊。对，这个所以说离谱是，明明你顾立雄刚上任没多久，就为了护航今天这个事情，修改你的内规，然后呢？银行应该要讨论，不去讨论，授权董事长变成一个报告案。这个案子啊，平常讲我们政府要去投资没有什么关系，我们有成功的案子，像台积电是成功的，但是在陈水扁时候的华阳史威林，大哥你还有印象吧？亏了200多亿啊，很可怕啊。为什么会投资？一个会成功，一个会失败。如果说我找到对的人，我用很专业的方法去扶持台湾的产业，而且投资对了，对大家都好。对，如果我今天找那一个人，就像这一位，如果说我是考虑到的是什么东西，是考虑是政治操作，我只投资我自己的公司，我自己的朋友，那当然最后的结果是怎么很清楚啊。这个案子吴荣毅啊，我真的我一直在问他，你的年薪到底是多少钱？他们两家这个水牛一号跟水牛号两个，光管理费是2.5%。60亿2.5%是1.5亿啊，另外一个是40亿，你光这两个管理费就可以拿到各家公司只有2.5亿，他没有几个人呢，他没有几个人。第二个，你到底要投资谁？你可不可以像淡马锡一样？我就在报纸上，淡马锡是我公开透明，我告诉你我要投资什么，你敢不敢跟我们公布说你要投资谁？费委员请教一下，以我们现有的体制，台山投资管理，他100%投资的台山生技，好，然后呢，他再来弄两个基金，合起来100亿，他需不需要向人民公开他投资哪些公司？需不需要定期提供报表给我们检验？以现在的体制，当然需要，需要，所以我们看得到吗？
但是他现在用，他不给就不给、啊、他现在用，他不是官股、嗯、他说他用的臭道是我们国发基金只投了34%，对，另外啊，另外这个66%了、啊，又民间了、啊，它包括我们的官股银行，他都说那是民间，对，就跟台北农产公司一样，吴英玲也说我是民间公司，明明是官股控制的，好，一样的意思。董哥，我曾经揭发过的台安生技，它一样里面泛公股一样是过半，所以公股要怎么做就怎么做，怎么改就怎么改。可是你仔细去看那个公股，有中钢，然后有中碳，然后可能有台肥，那你拆开来好像都是变成到最后都是民间公司了，所以它一样就变成直接官股没有过半，通通我们看不到他投资哪些公司，他的董监会怎么开的我们通通不知道。你若敢质疑他，就像我们质疑台安，我们就被告，就这样子来对付我们。因为他们的说辞很漂亮，其实台湾表面都合法、啊、都合法。台湾哦，这六七十年来哦，我们前面政府推动是石化，哦，石化当然政府的游说王永庆你要投资这个，那当然带动一波经济的起飞，然后接下来就电子业哦也带动了一波，包括你刚刚提到的台积电这些。那现在蔡英文在陈水扁执政的时候，他们就说我们过去的两只哦金鸡母啊，现在要有新的转型，就是要生技。所以蔡英文当行政院的副院长的时候，他去游说那时候南京过半的立法院，那时候哦会委员他们在当立委，他游说谁呢？立法院长王金平，副院长庄荣吉，两个联署，然后就提案通过一个法案，就是生物科技条例，然后就开始去推动了。那时候就接下来第一间公司就是哦发生过弊案的宜昌，宜昌蔡英文赚了钱啊，很多人其实都很羡慕啊，哦原来只要画个大饼，有个梦，就从国家搬钱，就从国家搬钱，因为那是我们那时候的。哦，经建会的国发基金下去投资嘛，然后蔡英文当了董事长被骂以后赶快退出，他们家还赚了很多钱。那现在的情况，台安哦跟现在台山他的情况是一样的，就是我画了这个饼嘛。那最主要就是说，哦，它里面有非常多的玄机，最主要就是要公股的行库你们来出资，公股行库你如果不去出资的话，那董事长总经理你就准备换人了。对不对？所以你就只能配合哦，民进党政府，蔡英文哦，两个礼拜前在浮选的场合啊，他很得意的讲，今年的年底选战是第一次国民党没有党产的选战，我们一定要打赢。民进党的党产在哪里？就是拿国家的钱去当他的党产，打这场选战。所以他前瞻计划哦，要用这些钱去打选战，然后现在又用我们看到的台山。这100多亿下来就是分下去了嘛，所以我们讲的这些人哦，可以看到他们是无所不用其极，把国家的钱拿去当他的党库，就这样。我没有证据，我们真的必须公平的讲，我不知道他们会投资哪些生技公司，可是你投资生技，你创投，你投资新的公司赔钱，你就不会被责备。因为新的公司10家可能只有1家会起来，大家都知道啊。那你这个财报，因为你定位成民间公司，你不用跟老百姓，不用跟立委报告啊，没有人看得到啊。当年蒋经国扶持台积电、联电跟台塑的时候，有没有国民党的高官自己去开公司？有没有？联电、台积电成为几百亿、几千亿的公司，每一个里面的干部全部都财源滚滚。可是官员有没有因为这样发财的？而蔡英文自己当行政院副院长，退下来自己的家族去投资，还不准人家讲话。现在每一个人都有样学样，然后一方面自己的人马都是我独派的人，林世嘉、吴树铭都可以搞一个创投来玩。然后呢，国民党一个一个把他弄掉了。除了国民党以外，妇联会要吃，国语日报要吃，今天报纸华兴育幼院也要把它吃下去，连一个孤儿院都不放过。
然后呢，救国团是做什么事情？他是办旅行、办活动，然后搞民宿，然后弄很多很便宜的补习。他还有一个张老师，张老师在台湾曾经心理諮商不要钱，救过多少人的命，全部都一句话说，最快八月底之前就认定救国团是国民党的附随组织，不用再开公听会，我说了就算，怎么样，帅将军？拿钱，拿钱，拿钱。这个东西，人家讲巧取豪夺，他是强取豪夺，抄家灭党，灭党，那什么事不敢做，比强盗土匪还厉害。我这边要给所有听众讲一下，为什么民进党喜欢生技公司。生技东这个东西啊，就我讲一样大家就懂了。我们到健保去买那个药，它有专利的那个药很贵。对，你只要疫苗也是一样，这一类东西一本万利，但是一万件案子成功案子不到一件，就是说风险很大。好了，那这个弊案出在哪里呢？假定你是顶好的老板去成立的公司，研究不成功，我赔钱嘛？对，他们是谁赔钱了？没有人赔钱了，老百姓赔钱，老百姓赔钱了，所以这个叫巧取嘛，就拿公家的银行，而且不合比例的拿给他，没错，他可以不负责，因为这个公司研究不出东西来，他说我在培养国内的生技界，这个东西很容易查，这就是巧取。生技公司啊，背后一定要有一个研究团队。你不管是提炼紫杉呐、紫杉醇呐、提炼什么冬虫夏草啦、提炼什么东西，你要有研究成果，而这个成果经过什么实验，什么实验已经到了快要成功的地步，这个时候创投的钱下去，这是对的。但是今天我们看到你跟哪个团队合作？是中研院吗？还是清华吗？还是哪个大学的研究团队里面拿出他的研究成果，我们才能相信你这家生技公司还有成功公算呢？不要像上次华为史威林搞个航空公司，连两个翅膀都装到了，那钱就不见了。这个情形也是一样啊。第一个，他马上就可以从管理费、作业费里面拿到他很高的薪水。他们口口声声这些都叫做附随组织，但因为他就先冠上一个大帽子，说国民党残害台湾人。但请问了，不论是华兴育幼院还是救国团，到底害过哪个台湾人？有没有谁曾经受过救国团的迫害？有没有国民党人拿着枪抵着你，一定要加入救国团，或者是怎么样？完全没有。所以民进党所说的话，完全都是无中生有。